热不热？热不热？这么热的天啊！哥哥呢？陈和一呢？乖宝宝呢？乖宝宝呢？爸爸都不想抱你，因为太热了。你这个小暖炉，37度的小暖炉，爸抱着很烫哎。你躺着休息好不好？躺着你自己也凉快，爸爸也凉快，好不好？啊，乖啊，躺着啊，躺着玩啊。乖，可以乖啊。真乖。